接下来方程老师要介绍是对数的定律。那对数律呢，它很重要的就是说，它把相乘可以变成相加。好，当你真数相乘，这是真数的地方，真数相乘就整个变成整个对数相加。那真数相除就是对数相减。那乘的跟加的，当然加的比较好算嘛，除的跟减的，当然减的比较好算。所以如果你可以把乘除化成加减，那对于你计算会比较容易一点。好，那其实对数的发明，你其实延长了很多数学家、天文学家还有测量学家的生命。在当时在当时航海测量啊，还有大地测量啊，还有天文的测量，都需要用到非常大量的这个计算、次方啊，这些运算。那这些运算呢，其实对他们当时没有一些计算器辅助的人来讲，它是非常麻烦的，而且算到一半，有时候你没有办法储存的话，你不小心你把它写在一个地方上面，有时候不小心它会弄坏。那弄坏了，你忘了那个数字，你又要从头算所以他们通常都是一直接着不眠不休的这样在计算那这样子的话，会非常损耗他们的生命当时的有一个古神星的轨道天文学家已经算了好几十年，已经算都还没算出来。但是有一个数学家叫做尤拉当时呢，利用3天3夜把这个用他的方法把它算出来了。但是算完了之后，他的右眼也瞎掉了所以这个对数的发明，其实对于当时的这个天文学家来讲、测量学家跟数学家来讲，都是无疑的延长了他们的生命所以这很重要好，那为什么相乘可以变成相加呢？那我们就来证明一下那证明一下呢？那这两个，那这个我们就先把它令它叫做 x 好了这个 x。那我们立这个是 x， 我们知道说，这意思就是 a 的 x 次方就等于 m a 的 x 次方就等于 m。同样的道理，我令这个叫做 y 这是 y 的话，那我们也知道说，那是 a 的 y 次方就等于 n a 的 y 次方就等于 n。好，那我们要求的是什么呢？就是这个这个 log 以 a 为底，然后真数是 m 乘以 n。好，那这个会变什么呢？那因为我们刚才已经讲了说，你的 m 就是 a 的 x 次方，所以这个地方就可以换成 a 的 x 次方。那乘以 n 就是 a 的 y 次方a 的 y 次方。好，就变这个样子。那我们有指数例可以知道说，这个会变成多少 ？a 的 x 加 y 次加 y 次。那变成 a 的 x 加 y 次，问你说这个究竟等于多少？那我其实就问你说 ，a 的几次方会等于 a 的 x 加 y 次嘛？那 a 的几次方会等于 a 的 x 加 y 次？当然是 x 加 y 嘛，就是 x 加 y。那什么是 x 呢 ？x 就是它就是什么 ？log 以 a 为底 m 的对数。那什么是 y 呢 ？y 就是它 log 以 a 为底 n 的对数。好，所以你发现我们要证明的左边是长这个样子，然后证到最后右边跟这个一模一样。所以左边等于右边，我们就证完了。好，这是第一个性质，看看有没有问题。那没有问题，我们要接着要看第二个性质，就是说它真数相乘变成相加，那相除会变成相减嘛？好来，那相除的时候跟刚才一模一样，这两个都一样的，所以我们就接着从这里证从这里证，就是 log 以 a 为底，m 除以 n 呢，它会等于什么呢？好，那我们知道说你的 m 就是什么？就是 a 的 x 次方，m 就是 a 的 x 次方，所以这里就改成 a 的 x 次方 ，n 就是 a 的 y 次方。好，那我们说这两个就可以形成，这个由指数例变成 a 的 x 减 y， 一个 x 减。好，那你说这个等于多少？就是 a 的几次方会等于 a 的 x 减 y 次，那当然就是 x 减 y。当然就是 x 减 y。那什么是 x 呢 ？x 就是这个，就是刚才这边 log a 的 m。什么是 y 呢？就是 log a 为底n 的对数这样。好，所以我们就发现，左边会等于这样，会等于右边。好，那这个就我们证出了它的第二个性质第二个性质
所以相除真数相除会等于对数相减。好，那第三个性质要证什么呢？好，第三个性质我们要证说，好，这个会等于 n log 以 a 为比 b 的对数，啊，的对数，啊，这个真数如果次方的时候，这个次方可以提到前面用乘的，好，那为什么可以这样子呢？好，同样的，我们刚才已经假设成这两个了，那我们现在来证明这个，这个呢，它的左边其实是等于 log a 为比 b 的 n 次方，好，那什么是 b 呢 ？b 是什么？是应该是说，等一下，这个不要用 b 了 ，m 好了，抱歉啊，用 m 跟这个配合啊，用 m 啊。那什么是？好，什么是 log 以 a 为底 m 的 n 次方？这个 m 呢 ？m 是什么呢 ？m 就是 a 的 x 次方啊，所以这个地方就改成 a 的 x 次方。那它还有一个什么 n 次啊？还有 n 次 ，n 可以吗？好，我们要证明这个如果是上面次数有 n， 可以把 n 提到前面啊 ，n 提到前面。那假设它是一样，假设这个叫 x 啊，得到 a 的 x 次方等于 m 啊，所以 m 就可以改成 a 的 x 次方。好，那这个就会变成什么呢？啊，这个就两个相乘，就是 n 乘 x。好，那 a 的几次方会等于 a 的 n？x 次方，那当然是 n(x) 了，对 ，n(x)。那什么是 n(x) 呢 ？n 当然没有。